我在4月23号凌晨做下了0到100，2.13秒，0到400，8.59秒的亚洲纪录。首先，我先感谢大卫的车牙公司无私的、公正的将我的成绩上传在网站上，谢谢。另外，想呼吁所有的网友及对岸的博主及车主，从此刻起，大家停止谩骂、诋毁的言论。大家以车会友，如果可以，我也期待对岸的车主、车友尽早打破我的8.59秒的成绩。最后，我想提的是，杨先生输了就该捐款，捐款也是为了给那些需要的人。希望你履行你的约定，捐款100万元。我在4月23号凌晨做下了0到100，2.13秒。0到400，8.59秒的亚洲纪录。首先，我先感谢大卫的车牙公司无私的、公正的将我的成绩上传在网站上，谢谢。另外，想呼吁所有的网友及对岸的博主及车主，从此刻起，大家停止谩骂、诋毁的言论。大家以车会友，如果可以，我也期待对岸的车主、车友尽早打破我的8.59秒的成绩，大家一起以车会友。最后，我想提的是，杨先生输了就该捐款，捐款也是为了给那些需要的人。希望你履行你的约定，捐款100万元。最后，祝所有的网友、所有的车友，大家身体健康，玩车愉快。谢谢大家。后面有颠簸，差不多快将近要400，那时候会有颠簸，就比较危险。对对对，可是还是克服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最后一趟在跑的时候，你觉得会有感觉吗？那感觉就是马力有比较大一点。对对，可是还是没办法破两个纪录。哦，你们让我们再一个月的时间，我们再来破好不好？改车不难，其实最难能可贵给我打动心里最感动的是所有支持我的粉丝哦，还有我们台湾人的团结的力量哦，真的很吓人，谢谢大家。没有想到今天会这么多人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谢谢。